今天我们来看看商店卖的喂鸟器。这是一个养花园艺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。今天我们主要说说这个蜂鸟的喂鸟器。现在这里是多伦多，多伦多有很多蜂鸟，但是没有多到一个喂鸟器上能吸引很多只蜂鸟的地步。至少在我家周围还没有这种情况出现。但是一天之内，你可以看到，我看到了很多次蜂鸟来我的喂鸟器吃食。这里有不少的选择，而且有些在打折。现在是8月上旬。我们看这些蜂鸟的喂鸟器呢，它不完全是红色的，比如说像这个很典型的红的，它是模仿花，然后中间有花心儿，黄的花心儿。这个呢，你看它是白色的花，也有个花心儿。这种呢是粉色、紫色的，中间有个洞窟窿。这个呢，这种形状，首先这个红色就会吸引蜂鸟过来，很远它就可以看得到，然后它就会被这个小洞吸引，它就会去喝里面的糖水。在我观察，在我家装的这个蜂鸟喂鸟器呢，会吸引不仅仅是蜂鸟了，会吸引更多的蜂子，像什么蜜蜂啊、马蜂啊，还有各种各样的蜂子。蜂子来了会怎么样？它会从这个小洞钻进去，然后你就会看到里面有它的尸体，这个瓶子里头。所以呢，在选择的时候，推荐大家选择有这种挡蜂子的，这种喂鸟器要好很多，它的孔要小很多，但是小蜂子也可以钻进。通常不会是大蜂子来，小蜂子来了，都是大蜂子来。最小的蜂子我看到的是 wasp， 就是很常见在多伦多。所以呢，它这个孔呢，这个小罩呢，它就会挡住这个 wasp 钻进去。这个蜂鸟喂鸟器它漏这里面的糖水是很正常的，我没有见到不漏的。所以呢，它总会吸引到这个味道，糖水的味道就会吸引蜂子，各种各样的蜂子来。还没有想到很好的办法来避免这个。另外一个呢，你看它前面这有一个小棍棍，这个就是让蜂鸟在喝的时候呢，它可以站在这个上面喝。实际上我就发现这个蜂鸟啊，它整天飞也累。它曾经看见它在我家的栅栏上站着休息过大概10几秒钟，然后接着又飞走。所以给它提供这么一个小棍棍呢，它就可以，像这个也是，它就可以很好的一边吃一边休息，也许就能多吃点。最吸引蜂鸟的呢是2点，第一是红色最吸引，但是它吃的花啊并不一定是红花，但是红色是最有吸引力的。第二呢就是这个喇叭口，喇叭花，各种颜色的喇叭花它都会吸引它。包括不仅仅喇叭花，有一些像这个唇形花瓣的这个花，它也会吸引蜂鸟去吃。另外一个是这个食物，这是糖水。你看它这里面这个红色的，其实红色并不是必须的。你看这也有白色的这种它的食物，这就是糖水。这个你可以买它这个专业的哈，不知道它里的配方是什么，也可以自己配。就是只有糖水，不是蜂蜜哈，一定是糖水，就普通的白糖，1份白糖4份水，通常是这样一个建议。也就是说，比如说1杯子白糖4杯子水，这个糖呢，通常也建议你把它烧开了，要煮开沸腾，这样的话要杀菌，可以杀掉一些对蜂鸟有害的细菌。另外提醒一句，就是说不要用红糖哈，一定是纯白糖。这样的话它据说是含铁少，如果要是这个粗糖的话，它的含铁量太高，对小鸟，对哈密巴尔蜂鸟是有害的。这就是我家的喂鸟器，蜂鸟喂鸟器。你看它上的那个小蜂子，现在有2种，基本上大多数情况下就是这2种，一种是 wasp， 一种是这种黑色的。我这个呢就是在dollar店买的，大概3块钱。比其他店便宜很多。它唯一的缺点不足的地方呢，就是缺少一个站脚的地方，准备我给它加一个。
这里面的液体呢，也是在刀乐店买的，蜂鸟的食物，是一种粉状的糖。那么它有的时候说可以不用开水，直接兑水就可以。通过观察它每天的高度，就知道蜂鸟是不是来过，因为只有蜂鸟才会吃里面的糖水。像松鼠啊、chipmunk 啊，还有像 raccoon 啊，它们也喜欢吃糖水，所以你要把它悬挂在这些小动物够不到的地方。我这个呢是挂在屋檐下，这样的话可以在下雨的时候避免雨水冲进去。当然这也不是必须的，雨水冲进去呢，因为这个还有一个提醒呢，就是说要每个星期就一次糖水不能放多了，差不多够1个星期吃的。每5到7天，也就是对我来说是每个星期要洗一次，否则的话时间长它会发霉，就不健康了。观察蜂鸟吃食是一件很有意思的事情，希望多伦多，至少我家附近的蜂鸟会越来越多吧。希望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这是一个养花园艺的频道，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次见。